是洛薇，长宁侯府真千金，天下第一玄门七星门掌门，医卜星象，演算天机，无一不精，却唯独没算到我倾尽心血扶持的3个哥哥，今天一起杀我。第一刀是我耗尽修为，助他成为大将军的大哥。大哥，此处分兵埋伏，可破蛮族主力。长宁侯府骆景策封天下兵马大将军。臣领旨，谢恩。第二刀是我为他铺平青云路，成为当朝首辅的二哥。天下蝗灾，让二哥把番薯献给圣上，这是唯一的青云路。哈哈哈，好！长宁侯府骆晨昭封大首辅。第3刀是我剜心化为帮他高中状元，被招为驸马的3哥。三哥，随身携带，定能高中。金科状元骆一涵赐婚宁安公主。洛薇，你去死吧！为什么？你不回来，雪儿就不会自缢。我们这是在给雪儿报仇。假装宠你6年，终于不用再演戏了。她是假千金，我才是你们的亲妹妹。我们只认雪儿一个妹妹。我为侯府呕心沥血，为你们耗尽修为。我算尽天机，却算不透人心。待我回归之日，我定让侯府上下气运尽失，永无翻身之日。七星幻灵，乾坤逆转。七星令让我回到了被认回侯府的那一天。香眼丫头也配进长宁侯府的门？哼，她算什么东西？不配做我们的妹妹，我也不答应。前世他们可是欢天喜地迎我回来。哦，七星令让他们也重生了。胡闹！薇儿毕竟是侯府的千金，流着我们骆家的血，不认回来，外人该说侯府凉薄了。原来认我是为了面子，上一世我太渴望亲情，竟被这拙劣的虚情纸意骗了6年。娘，您今日若非要认她，我立刻带雪儿离开侯府，永不回来。娘怎么可能为了个外人让你和雪儿离开？找她回来不就是为了给侯府落个好名声，给你们铺路？薇儿，城西有处庄子，清静雅致，你先去住着，学学侯府千金的规矩，等学好了再接你回来。前世他就总这样慈祥地对我笑，让我觉得终于有了娘，终于有了家。真千金进不了府，被打发到丫鬟都不住的庄子，假千金却被全家捧着。侯府的规矩果然与众不同。洛薇，你还是跟以前一样，尖酸刻薄，不懂规矩。以前，今日不是我们第一次见面吗？啊？糟了，说漏嘴了。他不知道我们重生的事，得小心点，别再露馅。这一世没有他碍手碍脚，我照样能当首辅。只要赶走他，雪儿就能安心留在侯府。你们以为手握重生剧本，那我就让你们白重生。夫人，公子，小姐上吊了！雪儿，雪儿，你醒醒！雪儿，雪儿，你别吓三哥！我的雪儿啊！这拙劣的演技
还是和上一世一样，口中画的勒痕连颜色都没换。你们再这么锤下去，他没吊死，也要被你们锤死了。都怪你，你还说风凉话。娘，哥哥，还好二公子让小的今日跟着小姐。陈州，你怎知雪儿会出事？雪儿向来敏感，我只是以防万一。雪儿是个冒牌货，没脸活了。谁在你面前嚼舌根？洛威，我侯府竟生出你这种坏种！雪儿若真有什么事，我让你生不如死！前世就是这般不分青红皂白指责我，最后罚我跪了3天3夜赔罪。可笑，当时我还真以为是我的缘故。救命！你要干什么？你们快拦住他！七星挪移符。你们这是干什么？我明明打的是……救命！别碰我！住手！下次别用口珠画勒痕，颜色太假，位置也不对。针上掉的勒痕在喉结下方，不在侧面。还是桂花香的，真是讲究人。一定是绳子蹭到的。娘，哥哥，你们不相信我了吗？那就让我自生自灭去吧。侯府这几年已经落魄不堪，留在这儿也捞不到啥油水，还不趁机跑路，更待何时？大哥绝不让你离开。雪儿，这永远是你的家，该走的人不是你。若薇，跪下，给雪儿认错。是你们找到我，求我认祖归宗，如今又是你们出尔反尔，想把我赶出去。要说认错，也该是你们向我认错。飞扬跋扈，目无尊长，这就是你作为侯府千金的教养。流落在外，无父无母，何来教养？您贵为侯府夫人，还有侯府公子，一个个耳聋眼瞎，是非亲疏不分，你们的教养又在何处？罗威，你可知我们日后何等造化？岂是你个乡野丫头能诋毁的？孽障，跪下，否则侯府与你恩断义绝。正合我意，今日我便要当着列祖列宗的牌位，与你们断亲。王爷，3个月前，此人在七星山出现。他到后，那地方就连着下了3天雨，旱了2个月的庄稼全活了。他是什么人？听说是长宁侯府流落在外的真千金。七星门，长宁侯府。雪儿，雪儿，你指腹为婚的那个真媳妇被长宁侯府接回来了。签字，按手印。从今往后，我洛威与长宁侯府再无半点关系。姐姐，我知道你不喜欢我，可你才是侯府千金，怎么能轻易断亲？我走就是了。前世就总是这种苦情戏码，每次都让所有人更恨我。门外就是大街，直走右转是城门，没人拦你。这女人怎么不按套路来？她不该求我留下吗？大哥、二哥、三哥，若有来世，雪儿做你们的亲妹妹。雪儿，你走什么走？该走的是她。这蠢货，你拦我干什么呀？别浪费时间了，这亲你们到底断还是不断？夫人，靖王府的胡嬷嬷来了，说是奉太妃之命来请小姐去府上。娘，难道是他们想通了，要来接我去当靖王妃？娘，这婚事原本是洛威的，要是不断亲，雪儿的王妃之位岂不是要被他抢走？靖王府，太妃，原来还打我婚约的主意。薇儿，你这些年流落在外不容易，可雪儿从小在侯府长大，吃了不少苦，在娘心里，她早就不是亲生胜似亲生。在侯府锦衣玉食是吃苦，那我流浪10许载算什么？签吧，签完你们侯府的契约就到头了。
从此我洛威与长宁侯府恩断义绝，再无瓜葛，往后生死祸福各不相干。待我们侯府成为京城第一门第，你休想来高攀。那就等着看看，你们侯府是会成为京城第一门第，还是第一笑话。你脖子上那道红印，再不上药，明天会肿成一条疤。请问可是洛薇小姐？吴嬷嬷，这位才是我们侯府的嫡女，未来的靖王妃洛昭雪。昭雪见过嬷嬷，不知太妃娘娘召见，可是为了商议婚期？洛薇小姐，太妃娘娘听闻您今日回京，特命老奴前来相请。吴嬷嬷，您弄错了吧？洛薇刚跟我们断亲了，以后跟我们侯府没有关系了，跟王府就更沾不上边了。洛夫人，太妃娘娘请的是长宁侯府真千金，不是长宁侯府小姐。至于断亲不断亲，那是您府上的事儿，与靖王府无关。狼如剑，直指煞，夜纹乱，白虎临位，血光之灾。靖王，或绝。母妃，没事吧？这点场面还吓不到我，是薇儿救了我。多谢洛姑娘，只是方才那刺客，你竟一点也不怕，还轻易把他制住了。小女子漂泊在外多年，见惯了生死，刚才也只是随手扔了块石子，碰巧而已。来，咱们回屋说话。属下失职，竟让刺客进府，请王爷责罚。这刺客误打误撞，倒是帮我验证了点东西。什么？这是七星门特有的定身符。太像了，这眉眼，这轮廓，简直和你父亲年轻的时候一模一样。娘娘认识家父？何止认识，当年靖王府落难，被人构陷，何府上下几十条人命危在旦夕，是你父亲挺身而出，冒死进谏，才救了我们。这份恩情，我记了一辈子。难怪太妃对我这般好。可惜你父亲走得早，那洛氏我见过几次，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东西。我已经签了断亲书，以后我与侯府再无关系。断得好，好孩子，以后这靖王府就是你的家。娘娘厚爱，民女感激不尽。只是我已与侯府断亲，与王爷的婚约自然也不作数了。谁说婚约不作数？我不是老古板，婚姻大事终究看心意。你若看上觉儿，就做我儿媳妇；若看不上，就做靖王府的嫡小姐。往后你出嫁，我给你备嫁妆。前世今生，从没人对我这么好过。娘娘怎会有厄运缠身？娘娘，这个还请娘娘收下。这是……母亲，女儿终于要见到你了。这道平安符就是我们的见面礼，算是孝敬娘娘的见面礼吧。好孩子，这一片孝心，我定贴身带着。前世所有心血都喂给了侯府那窝白眼狼，这一世我要去救真正该救的人。娘娘留步，民女告退。好，薇儿，咱们明天见。好生送薇儿出去。出来吧，人你瞧见了，如何？不简单，普通人见本王，要么畏惧，要么讨好。他倒像在看一个路人。还有他给您的符，
比七星门的天师府还要精纯。那你要努力了，想想什么样的聘礼能配得上威儿。我看洛姑娘并不想攀这门亲，所以你得努力让威儿看上你。你去安排一下，让京城那些有头有脸的都来王府赏花。明日之后，全京城都会知道，靖王府就是洛威的靠山。靖王府设宴，京城所有有头有脸的人都请了，唯独没请我们侯府。什么？这是故意的，一定是那个洛威去了靖王府搞的鬼。别急，我们手里有牌。你的事儿办得怎么样了？已经递了拜帖，明日去见兵部尚书，有七星门掌门的举荐信，这大将军之位十拿九稳。好，等我解决了蝗灾，被封首府，意涵高中状元，被招驸马，到时候就算洛威是靖王妃，也得看我们的脸色。大将军、首府、驸马，那我还跑什么？等他们发达了，我就是侯府嫡女，要什么有什么，哪怕是王妃。哥哥们，我给你们做了点心。这可是娘的嫁妆，送给兵部尚书做贺礼，是不是太贵重了？娘，这不是贺礼，这是咱们侯府平步青云的天梯。有七星门掌门的推荐信，我再给尚书大人留个好印象，封将拜侯指日可待。七星门，七星门乃天下第一玄门，医卜星象独步天下，福禄玄妙更是一绝。门下弟子皆是王公贵胄的座上宾，七星门掌门更是连皇室都要敬畏的存在，朝廷六部都对他老人家言听计从。你们何时认识了此等人物？娘，虽然我们兄弟三人未曾见过七星门掌门，但他老人家肯定是早就留意到我们是可造之材。大哥的推荐信已经到兵部了，娘的嫁妆将来定会换来千百倍的回报。咱们侯府就指着你了。骆景策，先送你一份大礼。我是长宁侯府大公子，有要事求见兵部尚书大人。去，没有请柬，天王老子来了也别想进。贵客到了，快让开！大人，我的妈！洛威，怎么是你？骆公子这是来参加赏花会，长宁侯府有请柬吗？是你，竟然是你跟太妃挑拨是非，才没有给侯府发请柬。好狗不挡道，麻烦让开！你弄坏了我给尚书大人准备的贺礼，你给我赔！还在做你的将军梦啊？那不如我们打个赌，我赌你连一个普通的士卒都当不了。胡说八道！实话告诉你，我注定要成为大将军，到时候让你悔为当初。尚书大人到。在下长宁侯府骆景策，见过尚书大人。骆景策，这名字怎么如此耳熟？大人，七星门掌门给您的信中提到过此人。你现在跑还来得及。怕了，该跑的是你。长宁侯府骆景策，心胸狭隘，忘恩负义，若入行伍，于君无益，于国有害。传令兵部，此人永不录用，不得参军。不可能，大人，一定是搞错了。把他给我拖下去！你们侯府的报应才刚刚开始。报应？难道你也重生了？真的假的？洛威，你也重生了，对不对？大哥，你这么怕我重生？莫非上辈子做了什么对不起我的事？骆大公子看话本子魔怔了，竟信了这等凭空杜撰的桥段。对，他不可能重生，否则他知道我们三兄弟注定飞黄腾达，应该巴结我们才对，怎会主动断亲？我要去参加赏花宴了，就不陪你做白日梦了。
大哥，大哥可将贺礼送给兵部尚书。我的嫁妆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全都怪洛薇，他把一切都毁了。娘，别急，只要我能当上靖王妃，这整个靖王府的荣华富贵不都是我们的？雪儿若能在赏花宴上得靖王青睐，我长宁侯府必重现辉煌。今日京城权贵皆在场，正好让长宁侯府在京城彻底抬不起头。白芷，去把门口那些碍眼的清了，省得脏了洛小姐的眼。是。王爷，能不能给长宁侯府那几位开个后门？走后门？您说是王爷亲自让你请我们进去的？几位请随我来。我就说，我们跟靖王府有婚约，怎么可能真把我们赶走？我不要，我可是要做王妃的人，才不钻狗洞。雪儿，都什么时候了，你难道让洛薇抢了先？雪儿，这不是狗洞，这是我通向状元郎的路，这是我通向大将军的路，这是我通向首府的路，这是雪儿你成为王妃的路。救命！我卡住了！太妃娘娘到！太妃娘娘万安。今儿不为赏花，是为认个人。这位就是长宁侯府的真千金洛薇。眉宇间确有长宁侯风骨。洛小姐认祖归宗，你娘和3个哥哥定会加倍疼你。夫人误会了，我与长宁侯府已断亲，再无瓜葛。血脉至亲，岂能说断就断？太傅有所不知，洛家为了个假千金，把亲闺女扫地出门了。难怪七星门掌门让我莫要录用洛家长子。10月怀胎的亲骨肉不要，偏宠个养女，天下哪有这么当娘的？从今往后，洛薇就是我女儿，靖王府的嫡小姐。谁若欺负她，就是与靖王府为敌。从未有人这般护过我。你们终于来了。洛薇，你个白眼狼，给我滚！行此大礼，可是知错了。洛薇，你毁我前程，我的腿，我也起不来了。娘，我动不了了。洛薇，你对我们做了什么？洛薇，你竟敢在靖王府行巫蛊之术！老天爷呀，这孽障要害死我们啊！太妃娘娘，臣女知道姐姐恨我们，可我们只是想来看看她过得好不好。她怎能这样对我们？薇儿，这是何意？七星门的守护煞。大哥，这个平安符一定要随身带。他怎会有七星门的符？难道太妃也跟七星门有交情？此符能护主人平安，更能镇压心怀杀意之人。你们一进门就触发符咒护主，居心叵测。我们是要维护王府声誉，让娘娘看清你的真面目。娘娘明鉴，是她嫌我们侯府没落，嫌贫爱富才断亲的。嘴上说断亲，却霸着雪儿和靖王府的婚约不放，还不是想攀高枝？好一个颠倒是非，倒打一耙！这婚约到底谁抢谁的，心里没点数吗？娘娘，雪儿并非贪图王府富贵，只是想在娘娘膝下尽孝。倒是姐姐一到王府就害娘娘遇险。胡说八道，是薇儿救了我。我看她就是刺客同谋，为了赢得娘娘好感才演了一出戏。姐姐做错没关系，知错能改就行，你就承认了吧。娘娘大人大量，一定会原谅你的。刺客背后之人牵扯宫中密信，追究下去，靖王府必有大祸。无话可说，那就是做贼心虚。
你怎知王府中进了刺客？糟了，前世太妃遇刺，人尽皆知。可这一世刺客并未得手，王府还封锁了消息。莫非你是同谋？哼，就这孬种还想参军？懦夫！王爷明鉴啊，我们冤枉啊！一定是洛卫那个孽障，他才是刺客同谋，否则哪有这么巧的事儿？娘娘，织女莫若母，娘亲怎么会冤枉自己的亲生女儿呢？对，洛卫嫌疑才是最大，你们千万别被他骗了。亲生母亲、亲哥哥，向着外人往亲女儿身上泼脏水，本宫活了大半辈子，头一回见。你们不就是想要我自证清白吗？诸位大人都是明理之人，试问太妃娘娘接我入府是临时起意，我如何未卜先知？娘娘待我视如己出，我何须多此一举来博取信任？倒是你们，连王爷都没查出刺客，你们从何得知？我只是听说长宁侯府今日闯入靖王府，先往我身上泼脏水，又对刺客之事了如指掌，是不是你们与刺客有勾连？有道理，若非知情，怎会一口咬定与洛小姐有关？此事蹊跷，该查。我们没有，我们什么都不知道。什么都不知道就跟着一起胡闹。他为了赶走我，装自杀，你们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他诬陷我是刺客这种事，你们也敢跟着信口雌黄，就不怕他把整个侯府带上不归路吗？姐姐，你误会了，哥哥们只是可怜我无父无母，我们朝夕相处多年，兄妹情深。兄妹情深，又不是亲兄妹，搭上整个侯府来袒护，莫不是存了什么见不得人的心思？这什么意思啊？天啊，他们怎能如此龌龊？难怪掌门不让录用，原来一家子都是蠢货。洛卫，你休要含血喷人！我们问心无愧，雪儿是我们妹妹，我们自然护着她。装自杀的养女，你们当成心肝宝贝；失散多年的亲妹妹，你们恨不得赶尽杀绝。若无私情，就是你们三个蠢货被他玩弄于股掌之中。洛卫，你少在这血口喷人！待我成为大将军，定让你们笑不出来。等我成了当朝首辅，今日之辱必10倍奉还。我高中状元之日，就是你们后悔之时。大将军、首辅、状元，凭什么？当然凭真才实学。那我问你，边境御敌，粮草10日，援军15日，打则伤亡过半，守则3成必失，怎么选？为将者，要在不得不战和不得不守之间，找到第3条路。大旱无收，国库空虚，如何赈灾？向富户加税征粮。富户逃，百姓反，你这是逼民造反。三公子要中状元，那我问你，何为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？章在西冥之语，读书人皆知。那你说，天地之心是什么？生民之命又是什么？你们一个不懂打仗，一个不懂治国，一个不懂学问，凭什么成事？他怎么会懂这些？前世他明明只是个，难道他也是？不可能！3个大男人，竟不如一个女子。长宁侯府养了3个草包。少在这虚张声势，有本事你说说第3条路是什么？夜袭烧粮，乱敌军心，等他们粮草耗尽，自会溃退。这叫攻心为上。你连《孙子兵法》都没读懂，当什么大将军？妙啊！赈灾当开仓留种，以工代治，免赋招纳，这叫以民为本。好一个以工代赈，可入国策。天地之心是公理，生民之命是温饱。三公子，多努力吧。洛小姐，可愿参军？本官保举你为参将，不，
直接当将军，战场刀枪无眼，不如入朝为官。老夫亲自举荐。队长，他怎么会懂这些？一个乡野丫头，没道理。洛薇，你真的重生了，对不对？重生，重生，重生。重生？洛公子这是受不了刺激，开始胡言乱语了？还是说你重生了？我没有。确实不像，重生了还蠢如草膏，岂不白活了？来人，把这群蠢货轰出去！好好的赏花会全毁了！维尔，给你打的铁兔。威尔写的真好。走，三哥带你看杂耍。这一世，终于不用再为那群虚情假意之人耗费心血了。一群不知好歹的东西，何必伤心？不是伤心，是庆幸。庆幸？庆幸早早看清，才不能再被他们伤到分毫。你精通兵法，通晓治国，每次都能让本王惊喜。一个流落在外之人，如何学得会这些？如果王爷也从小流落在外，为了活命，王爷应该比我学得更多。既然自幼流落在外，你如何对洛家兄弟了如指掌？因为我死过一次。你当真像洛景策说的重生了？王爷也信此等无稽之谈。那洛小姐如何解释本王刚才的问题？或者说，你除了侯府真千金，还有什么不得了的身份？我善相面，一眼便能看透人心。洛小姐，你在戏弄本王。世人叫你活阎王，可那不过是张皮。可我看到的是护社稷、安苍生的赤子之心。多撒点儿，威尔跟我年轻时一样主动，我很快就能抱上孙子了。王爷放心，无论我是谁，对你们母子无害。但若有一天，你我立场背道而驰，好小子，进展这么快，都上手了。何时把我儿媳妇娶进门？只怕这偌大王府装不下了。所以你得努力啊！来人，给我把长宁侯府断清真千金的事传遍京城。敢欺负我儿媳妇，我让整个长宁侯府变成过街老鼠！走走走，长宁侯府的生意狗都不做。娘，这到底是怎么了？这都是第5家把我们赶出来了。我也不知道啊。都来看看，这就是长宁侯府鸠占鹊巢的假千金和蠢夫人，这就是养了3个草包跟亲闺女断亲的侯府蠢夫人。一个无耻，一个不要脸。你们说谁呢？哎，娘，您这是怎么了？都是洛卫那个白眼狼，明明是他要断亲，现在全京城都说是我们的错。这肯定是洛卫散播出去的。别急，明日就是咱们侯府转运的机缘。等我成了当朝首辅，他就算跪着求我们原谅，
也休想再踏进侯府半步。我记得前世给我番薯的忧伤就是在这儿遇见的。掌门让我等的洛家二哥到底在哪儿呢？钱给你，快把番薯给我。首府之位是我的了。你怎么知道这是番薯？你管我怎么知道的？我给钱你交货，哪来那么多废话？掌门的二哥就这德行，罢了，须是掌门告诉他了。我出50两。洛威，你干什么？这是我看中的东西。你看中了就是你的。我已经付过钱。世间之物，量来价高者得。您说是吧，先生？在商言商，小姐所言极是。洛威，你这是故意跟我作对！陆二公子这话说的，我买东西怎么就成了跟你作对？难道只能你买，别人不能买？这不是侯府那个二公子吗？把亲妹妹赶出门不说，还跟亲妹妹抢东西，真不是东西。洛威，你到底想怎样？想看你们侯府如何成为京城第一门第。如今想让侯府翻身，番薯是唯一的希望。51两，200两，201两，只敢1两1两的加，侯府公子就这点家底？500两。哇！130两，还差370两。先给你这些，剩下的我日后一定会补给你。公子，我是商人，只认钱，不吃饼。我给你打欠条。那等你有钱了再来吧。小姐，请收好。那是我的首府之位，那是我的青云路，你不能拿走，这是我的！当街抢劫，按律当报官全责20。诸位乡亲，可愿做个见证？放开我！我是长宁侯府二公子，谁敢动我？首府大人，若今日见官，你这青云路怕是要变黄泉路。侯府公子，这事儿不好办啊。长宁侯府洛尘州当街抢劫行商货物，人证物证俱全，按律杖20。大人，我是侯府公子，你不能打我。王子犯法，与庶民同罪。打！我以后是首府，不能打，不能打呀！还首府呢？首府会当街抢东西？长宁侯府真是一窝草包！罗维，是你害我，我不会放过你！是二哥，有捕快亲自护送，难道这么快就当官了？待二弟当上首府，我就可以继续参军，建功立业。洛威就等着后悔吧。我们3人受老天爷眷顾，他拿什么跟我们斗？老大、老三、老二怎么好像受伤了？老二，你怎么了？若薇抢了我的番薯，害我被抓进衙门打了板子，我的首府没了。还首府呢？先把我们送你回来的跑腿钱付了。罗威，我们绝不会放过你！
岂有此理！敢如此欺侮掌门，我去平了他侯府。师兄，杀人哪有诛心痛快？掌门打算怎么做？留在京城，亲眼看着侯府气数散尽。可如今百姓蝗灾之苦迫在眉睫，此番薯若不及时栽种，放心，我已替他找到了更好的去处。王爷，那洛维可查到什么了？洛小姐入京前走过许多地方，表面是流浪，可她所到之处，或久旱逢甘霖，或疫病自绝，或祸乱平息。那可查到她的身份？再往前，一片空白，仿佛这个人凭空出现一般。她现在在何处落脚？她怎么会在这里？若没记错，此处原是京城首富王员外的府邸。5年前事，如今已在洛小姐名下。王爷来了，我已等候多时。本来太妃还想让我给你送些贴喜东西，如今看来是用不着了。娘娘和王爷的心意，洛微收下了。我正有礼物要送给王爷，此物可解王爷燃眉之急，此物可解蝗灾，无需再寻七星门。我什么都没说，你怎么知道我要找七星门？又如何得知我为蝗灾而来？你到底是谁？我说过，我善相面。若此物真能救万民于水火，或绝替百万苍生谢洛小姐活命之恩。前世为给洛尘舟铺路，把番薯给了他，可他醉心名利，并未让此物真正惠泽苍生。或绝，或许能不一样。王爷，你若想谢，可否帮我赶几只苍蝇？苍蝇？洛维，你给我滚出来！洛威，你给我滚出来！你戕害兄长，你丧尽天良！洛威，你毁了侯府的声誉，今日我们便大义灭亲，定要你给个说法！洛威，滚出来！魏儿啊，你嫌侯府穷要断亲，我都依你了啊！你为何还要毁了你大哥二哥的前程啊？姐姐，你跟靖王有婚约在身，怎么做了别人的外室？怎么对得起王爷，对得起侯？敢骂王爷是奸夫，洛昭雪，你胆子不小。王爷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洛威，还有没有王法？当众打人！他污蔑王爷是奸夫，我替王爷教训他，何错之有？王爷，你可别被他花言巧语骗了。他无依无靠，凭什么住得起这京城第一豪宅？姐姐，你该不会是做了哪个大人的外室吧？你跟王爷有婚约，你对得起王爷吗？洛威，你与靖王有婚约在身，却在外勾三搭四，自甘堕落。我洛家虽与你断亲，却也不能眼睁睁看着你败坏门风。对，今日我们就要替洛家列祖列宗清理门户。睁大你们的狗眼看清楚，这宅子到底是谁的？这宅子真是他的！能买得起这样的宅子，洛小姐当真是深藏不露。知道洛小姐无依无靠，身为血脉亲人，不但不帮忙，反而如此抹黑。你们长宁侯府的良心是被狗吃了吗？王爷，您别被他蒙蔽，他就是个阴险小人。他先毁我参军之路，又让侯府沦为京城校本，还抢了陈州的番薯。番薯？王爷，那番薯是我千辛万苦寻来，亩产1000斤，要献给朝廷赈灾的，结果被他抢走。您定要给草民做主啊！亩产1000斤，那是什么稀罕东西？若真有这样的好东西，那我们不就有救了？他抢了拯救苍生的救命之物。王爷，您说，他该不该死？你说的番薯，可是这个？
就是这个，王爷，您替我讨回来了，多谢王爷。你要抢本王的东西？不是，这原本是我的，现在是王爷的。王爷，这是洛维从陈州手里抢走的，是他借花献佛。我花500两真金白银买来的东西，怎么就成了你们的？你是我女儿，你的一切都是侯府的，那500两自然也是侯府的。你用侯府的钱买东西，东西当然也是侯府的。洛维，那番书本就是我找到的，是你横插一脚，毁了我救黎民百姓的计划。你知不知道，晚一天种下去，要饿死多少人？我已经把这袋番薯送给了王爷，王爷马上就会安排人接种推广，让这救命之物惠泽天下苍生。洛二公子，你的初衷既是为解救黎民百姓，交给王爷一定比交给你更能福泽百姓，你还有何遗憾？陈州，番薯没了，你怎么献给皇上？怎么当首辅？哦，原来是为了当首辅啊！说什么救百姓，骗谁呢？洛维，都怪你！你敢毁了侯府，我们今日就先毁了你！白芷，从今日起，你留在洛小姐身边，做她的贴身护卫。谁再敢欺负洛薇，杀无赦！前世今生，第一次有人这样护着我。本来还想光宗耀祖，今日连我们祖宗18代的脸都丢尽了，得罪了靖王，今后我们还如何在京城立足？挨千刀的洛维，若是能重来一次，在祠堂里就应该一刀杀了他。警策！这帮穷亲戚怎么来了？你们侯府不是广发请帖，说今日设宴，为流落在外、刚刚认祖归宗的嫡女儿洛卫小姐接风洗尘吗？忘了把断亲的事告诉他们了。本来只是走个过场，没想到真把他们招来了，真是占便宜没够。那现在怎么办？让他们来也好，他七叔公看看，他心心念念的洛家嫡女是个什么货色。二哥的意思是让这些穷亲戚去京城散播洛威的恶名。七叔公是洛家族长，在宗族里说一不二。要是他老人家开口说洛威不孝不悌、忘恩负义，就算靖王府也得掂量掂量。洛威人呢？难道这接风宴我们不配见他？站住！臭小子，敢偷钱，打死你！是他。住手！这钱真是他偷的吗？我没偷，那是我的工钱。是，他应得的，小的一时糊涂，饶命！多谢姑娘救命之恩，请问姑娘贵姓？日后定以命报答。洛伟，可是长宁侯府真千金，从前是。哎，洛小姐，我叫洛沐玉。七叔公听说洛小姐找回来了，就带我们族人来给洛小姐接风洗禅，说要亲眼看看洛家嫡女认祖归宗才放心。七叔公最重洛家血脉，一直因为我流落在外耿耿于怀，他这是特意赶来给我撑腰来了。我们没多少盘缠，我本想赚点工钱给七叔公买些干粮，谁成想……七叔公现在何处？他们先去长宁侯府了。我跟你去侯府，亲自跟七叔公说清楚。长宁侯府与我洛伟一刀两断。岂有此理！谁说不是呢？我怎么就生了这么个白眼狼？反正我们只认昭雪一个妹妹。当初把她找回来，是我们瞎了眼。七叔公，您是明事理的人，像洛伟这种不忠不孝、不仁不义之辈，根本不配做长宁侯府的人。七叔公，您疯了！哎呦，我旧伤还没好呢。您打我们干什么？老
子打的就是你们这帮不孝子孙！我算看明白了，长宁侯府落到今天这个地步，全是因为你们这帮是非不分、好歹不辨的蠢货。明明是洛威的错，他有什么错？他流落在外10几年，吃了多少苦，受了多少罪，好不容易以为有个家了，你们呢？你身为亲娘，不护着自己身上掉下来的肉，反倒把一个捡来的外人当宝贝。还有你们3个，亲妹妹不认，捧着一个假货当心肝。我不是假货。七叔公，您不能这么说雪儿，她好歹在我们跟前养了10几年。长宁侯何等英明，当年在朝堂上那是响当当的人物。你呢，把他3个儿子养成这副德行，一个个眼高手胆，是非不分，这个假货也一肚子坏水，挑拨离间，装模作样，这分明就是你这个当娘的错。七叔公，七叔公，这位就是洛薇洛小姐，刚才她在街上救了我。洛薇见过七叔公。伟儿，这些年流落在外，受苦了。我代表洛家全族给你赔罪了，恭迎你认祖归宗。这些素未谋面的族人，反倒比亲生的更有人情味。七叔公，快请起。只是我已与长宁侯府断亲。好得很。薇儿，他们一个个狼心狗肺，这亲断得好。不过侯府是侯府，洛家是洛家，从今以后，洛家宗祠里族谱中一定会有你的名字。我相信你父亲、你祖父、洛家的列祖列宗，都是盼着你回来的。多谢七叔公和各位兄弟姐妹，我也有一份见面礼送给各位。兵部侍郎一直想让我给他举荐人才，我看你骨相清奇，眼神清正，将来必有所成。前世你作为洛景策的副将为他卖命，却被他当枪使，这一世让他变本加厉还给你。这是举荐我入兵部，我能参军了，我能当兵了。只要你肯努力，将来官拜将军也不是不可能。不，将军之位是我的。你对大哥做了什么？我碰都没碰到他，我能对他做什么？别以为你们人多就能欺负威儿，我们洛氏全族还有108口给他撑腰。呸！你们全族不还都是靠我们长宁侯府接济？那封举荐信你不能拿。洛沐雨，这些年要不是侯府接济你们，你们能活到今天？就是，你们不是天天喊着知恩图报吗？现在就是报答的时候，快把信给我大哥。沐义啊，把信拿过来。你景策大哥日后进了军营，定会想办法把你拉进去的。接济报恩，你们哪来的脸说这些？这些年，你们侯府给过洛家1文钱吗？给过这些族人一口饭吗？洛沐义吃的是百家饭，穿的是百家衣，跟你们长宁侯府有什么关系？凭什么报恩？怎么可能？我明明每个月都让雪儿拿钱给你们送去，是不是雪儿？对，是。哥哥给我的我都给你们了。给谁了？你说出名字来。我忘了。罗昭雪，那些银两你放在了何处？明明是我们侯府接济了他们，你怎的还跟他们一起像质问犯人一样质问我？雪儿做事绝不会有任何差错，分明是你们贪得无厌，捏造谣言，构陷侯府。我们若是拿了银子，何至于如今吃不饱穿不暖？七叔公原本颐养天年的日子，还要帮人打零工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我来告诉你们怎么回事。那些钱都被你的好女儿、你们的好妹妹中饱私囊了，就藏在那棵树下。我没有，我冤枉，姐姐你血口喷人！胡说八道，雪儿怎么可能做这种事？洛薇，你休要污蔑雪儿，雪儿心地善良，绝不会做这种事。你再胡说，别怪我们不客气。一个个被人当枪使，还浑然不觉。这些年你们侯府没落，都一个个紧衣缩食，为何洛昭雪却活得滋润？吃穿用度没一样缺过，她头上的金钗可价值几百两。掌柜的，这个给我包起来。
这怎么闻着像金宇轩的烤鸡？他的烤鸡可贵了，你哪来的钱？娘，你是不是馋烤鸡了？等日后女儿有钱了，一定给娘买一只。雪儿，你跟娘说实话，那些钱你有没有私吞？我没有，这金钗是假的，是高讽，才几两银子。娘，你怎么能信外人？分明就是洛薇想挑拨我们和雪儿的感情。既然你们都不承认，那我就让七叔公将此事闹大。要是皇上知道你们罔顾孝道、不忠不孝、不仁不义的真面目，看他日后会不会重用你。本想家丑不可外扬，但你们实在欺人太甚。我们洛家族人再落魄，但好在有个好名声。我将此事散播整个京城，看旁人会不会像你们一样是非不分。绝不可以！现在所有的希望都寄托在三弟身上，若真任他们传谣，就把三弟的路也封死了。那也不能任他们污蔑雪儿。身正不怕影子歪，我要让他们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洛薇，要不要赌一把？要是雪儿没有私藏钱财，你不但要举荐我参军，还要把找到番薯的功劳还给二弟。那要是我说对了呢？任你处置。大哥不要！雪儿，大哥相信你的人品，你绝对不是见利忘义之人。是啊，雪儿，二哥也信你。若雪儿是清白的，你还要给雪儿下跪道歉。我们要把雪儿在你这里遭受的委屈千百倍讨回来。好，若真的找出来他私藏的钱财，不但要把钱还给七叔公他们，还要按照洛家家规严惩洛昭雪。一言为定。这帮蠢货，这些年偷的东西真要血本无归了。早知道，还不如早点拿钱跑路了。这确实是我给雪儿的银票。这是我的镯子，之前不是丢了吗？怎么在这里？这难道真的是雪儿藏起来的？洛家人向来本本分分，克己奉礼，想不到居然养了个家贼。不是，这都是我攒的，人证物证俱在，当着七叔公和族人的面，你们再偏袒一个贼，可就成了全京城的笑话。雪儿已经受罚了，你们应该原谅她了吧？他偷的钱财可够洛家一族过好几年了，若非族人辛苦熬过来，不知害死多少人命。几个耳光你就能原谅他？你不会跟他是一伙的吧？那明日我就会让京城所有人都知道，洛奕寒和洛昭雪沆瀣一气，狼狈为奸。你们，老三，你的大好前程不要了。小不忍则乱大谋，雪儿会理解你的。雪儿，对不住了。来人，把他押入祠堂，贵族7天7夜，面壁思过。洛昭雪，你以为用点心机就可以让他们围着你转，却不知道他们最看重的永远只有自己的利益。娘，雪儿好不容易给我们攒了点银两，我们得用在刀刃上。是啊，娘，眼下侯府的前途才是大事，待我们飞黄腾达，再补偿他们。我日后要考状元，还要娶公主，没有钱什么都做不了。七叔公，这个收好。洛薇，你怎么？长宁侯府还想当众反悔，落个说话不算话的骂名？薇儿，每月接济族人是你爹长宁侯在世时的规矩，但如今他不在了，你又无依无靠，你比我们更需要这些。难怪那么好心，原来是自己奔着钱来的。说什么断亲，不还是花我们长宁侯府的钱？七叔公，这些钱还入不了我洛薇的眼。洛薇姐姐这宅子比长宁侯府都要阔气好几倍呢。一个弱女子置办这么大的产业，是吃了多少苦，受了多少罪呀！这些都是你的铺子？正是，城南布庄3间，城西粮铺2间，城东茶楼1座，银楼1间，酒楼2间，城外庄子2处。我虽孑然一身，
却有幸认了个师傅，学了一身本事。这些产业本打算全都送给长宁侯府，没想到，那是他们有眼无珠。那些银两只能解一时之急，保不了家族一世安稳。七叔公，听闻您年轻时颇会算账，不如帮我做个账房先生。太好了，七叔公这样就不用卖苦力了，我们也能放心了。多谢洛小姐。我推荐你做参将之位，族里那些有力气、善武的，都可以一起去战场建功立业。太好了！通文墨者科举进取，有经商之才者协助七叔公料理产业，全族老小，我洛威定当替父亲好好安顿。洛小姐，你这是救了我们全族的命啊！从今往后，你有什么吩咐，我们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七叔公，快起来！洛家人不必跪我，往后我们是一家人。老夫活了半辈子，头一回见到亩产这么高的宝贝。王爷，你这是救了天下百姓啊！太傅，救百姓的不是我。哦，除了你，还有谁有这种通天的本事，能找到这种稀罕玩意儿？是洛威。可是赏花会上那个舌战侯府3个草包，上知天文，下知地理，文武双全的侯府真千金，正是。这位小姐到底什么来头？我虽不知她的真实身份，但我知道她不负苍生，心怀天下。查到了，果然，那第一豪宅是5年前京城首富王员外送给洛威的。洛威给七叔公介绍了几家铺子去当账房先生，那些铺子老板不知跟洛威有什么暗撒关系。不止于此，那些穷亲戚，当兵的当兵，经商的经商，科举的科举，他全给他们安排好了。真是个白眼狼，对血脉亲人落井下石，却对一帮外人嘘寒问暖。那可是京城第一豪宅，如果没跟他断亲，他的宅子不就是我们的？他能给那些穷亲戚争取到的荣华富贵，也都是我们的。他的我们不稀罕，待我高中状元，所有的一切，我跟大哥、二哥都能挣回来。老大说当将军，老二说当首辅，都没个影呢，就把娘的嫁妆都败光了。谁知道你的状元路能不能走得通？她可是娘的亲女儿啊！我若没跟她断亲，这会儿肯定跟着她享福呢。何至于跟着你们吃了上顿没下顿，沦为京城笑柄？现在才知道后悔，晚了。求来的亲情，我早就不需要了。王爷，你怎么来了？王爷，洛小姐的身份果真不简单，她……王爷，你还记得你的本分是什么？忠诚护主，绝对服从主人，绝不背叛。那你可记得你现在的主子是谁？王爷，奴婢知错。白芷，你给本王听清楚了，本王既然将你送给了洛威，从那一刻起，他就是你唯一的主子。白芷，他的命令你要绝对服从，他的事情无论大小，皆是天大的义。未经他本人许可，不得向任何人透露半分，包括本王在内。敢多嘴一句，便是背主。奴婢知错了，奴婢绝不再犯。下去，自去领10杖，长长记性。是，谢王爷教训。洛小姐，这个治杖刑的伤口最有效，不出1日便能康复。洛小姐，你怎么知道？怎么，这10杖的教训还不够？
奴婢多嘴，奴婢知错。起来吧，我并非不讲道理、是非不分之人。我的身份并非我有意隐瞒，只是时机未到。不过算日子快到了。三弟，这些都不行啊！再等等，我再想想。怎么样了？太傅的文会马上就开始了。快了，快了，就差最后一句。成了，成了！这就是前世那首一举夺魁的文章。二弟，对吗？确实是1等1的好文章。三弟拿状元文章去参加文会，降维打击，一定没问题。三弟，侯府能不能起死回生，全靠你了。我们所有的希望都压在你身上了。放心吧，侯府失去的，我一定全都夺回来，不然对不起我们重生一场。孤山远影空水翻。太傅，洛小姐，您先请。怎么哪儿都有他？今日文会旨在帮帝王显文曲之才，洛小姐知识渊博，今日我请她与我一同选拔，大家把真本事亮出来，日后能否成为科举之才，在此一举。站在太傅身旁的女子啊，听说是长宁侯府刚找回来的狄小姐。前世只配帮我研墨，何德何能？今日就让你哑口无言。难得太傅抬举，我先亮出一首拙作，若有人的作品能超过这首，可直接做太傅的关门弟子。你一定会拿前世状元的文章当敲门砖，只可惜那首诗不是你的。苍山覆雪千峰白，孤雁穿云万里秋。魏儿，你念的是什么诗？乡下听来的童谣，哥哥若是喜欢，我念，哥哥写下来。苍山覆雪千峰白，孤雁穿云万里秋。你若真有才学，我不拦着，但若想投机取巧，下一个臭名昭著的人就是你。公主是太傅的弟子，待我成了太傅的弟子，跟公主便可日日相见，考状元娶公主，顺理成章。好诗，气势磅礴，妙啊！我倒要看看他能写出什么文章。这怎么可能？啊！这不是和屏风上的一样吗？一模一样，连字句都不差。怎么可能？罗一涵，这真是你写的？回禀太傅，这正是在下寒窗苦读10年的成果。是他抄袭我的诗，定是你偷看了我的文章，抢先写了出来。你这上面墨迹未干，想必才刚写完没多久。确实，不超2个时辰。可是我昨晚就已经写好交给太傅了。你说，到底是谁抄袭谁？洛三公子，你这诗中写的是苍山覆雪千峰白，而洛小姐写的是苍山覆雪千峰白，一字之差，一应天壤之别。罗一涵，你这是抄都没抄对呀，连字都抄错，笑死人了！还说是自己写的，骗谁呢？我再问你，苍山覆雪点出何处？是出自童谣。什么童谣？《山海经·北山经》载，其山多苍郁，积雪终年不化。后人以苍山覆雪形容山巅积雪之景。你连出处都答不上来，还敢说这诗是你写的？原来是个抄袭的。太傅最恨弄虚作假，他莫说当太傅弟子，以后当文人恐怕都难了。把他赶出去，从今往后永不入室。陆伟，你害我！你怎么知道我的事？你到底是谁？造孽呀！供你读书读到狗肚子里去了，抄袭把侯府的脸都丢尽了。
三弟，你满腹诗书，怎么会抄他的东西？你不是说洛威只会研墨吗？都怪我信了他的鬼话，他说是童谣。他早就在耍我们，可上一世他明明天天讨好我们，还好我们上一世杀了他。不对，我们是怎么死的？是他杀了我们，我们都被他骗了，他根本不是什么弱女子。可他怎么知道三弟会拿那篇文章？他屡次破坏我们的计划，或许他真的重生了。什么上一世？什么重生？把我们害成这样，他却悠闲自在。他身边丫鬟身手不凡，不能硬来。若他真重生，定还渴望亲情，假装对他好，让他心软，或许能套出实话。他哪比得上雪儿？只是假装，等他帮我们东山再起，再千刀万剐不迟。为了雪儿，为了侯府，豁出去了。白芷，茶喝腻了，换一壶辣椒水，我要招呼客人。是。那么想死，我就让你们死个明白。洛威，你个混！老三，小不忍则乱大谋，想想雪儿，想想侯府。三位有何贵干？妹妹，我们是来跟你赔罪的。啊，维儿妹妹，是哥哥们对不起你，你就原谅我们吧。我们写了认错书，保证以后。赔罪得有赔罪的态度。薇儿妹妹，你说怎么样你才能原谅我们？别着急，先喝杯茶。这什么东西？辣椒水？不是说赔罪吗？这点诚意都没有。薇儿，哥哥们是真心的，我喝。喝完了，你现在可以原谅我们了吗？你们以为你们犯的错，一杯辣椒水就能抵消了？白芷，走。是。水，给我水！洛威，我再问你一次，你到底是不是重生的？你也重生了，所以回来报复我们是不是？与其天天算计别人，不如担心你们自己。如今你们前途尽毁，侯府气数已尽，等死吧。洛维，你为何如此狠心？雪儿就不会这样对我们。雪儿体贴懂事，关心我们，不像她只会害我们。大哥，此处分兵埋伏，可破蛮族主力。让二哥把番薯献给圣上，这是唯一的青云路。真心果然喂了狗，我再跟你们打个赌，就赌你们的好妹妹洛昭雪会亲手打烂你们的脸。钱没了，还得跪这帮死人。要不是等那三个蠢货出人头地，这侯府一天也待不下去。雪儿，雪儿，饿坏了吧？我们给你带的吃的。妹妹，让你受委屈了。雪儿，脸还疼吗？别切脸，雪儿的心更疼。那你打哥哥出气。你们的好妹妹洛昭雪会亲手打烂你们的脸。雪儿怎么能打哥哥？真该死！我们居然相信那个女人的鬼话，怀疑我们的妹妹。什么重生？我看她是中邪了。三哥，你说什么重生？别说那些糟心话，惹雪儿窝火。雪儿，你永远是我们的好妹妹，
我们一定能让你过上好日子。好日子？三哥，太傅文慧你肯定被看中了吧？侯府的苦日子是不是到头了？太傅说我抄袭把我赶出来了。你个蠢货！雪儿，你真的？你居然敢打你三哥！你们不是口口声声说我是唯一的妹妹，要保护我、照顾我吗？结果呢？将军、首辅、状元、驸马，什么都没给我，还打我，让我跪祠堂。雪儿，你怎么变得这么势利？哥哥们把所有爱都给了你，你还不满足？为了你，我们命都可以不要，你怎么忍心说这种话？难怪洛威要跟你们断亲，早知道你们一个个都是扶不起的阿斗，我早就跟你们一刀两断了。这就是我们腾出来的好妹妹，看来也没必要去求七星门掌门了。大哥认识七星门掌门？不重要了，你看不起哥哥们，哥哥再努力还有什么用？大哥，你们冤枉雪儿了，雪儿心里委屈。雪儿是看你们锦衣缩食，还要接济七叔公，心疼你们，才私自扣下那些钱。大哥当兵，二哥入仕，三哥科举，处处都要用钱。雪儿本想拿来应急，却遭你们误会和打骂。你怎么不早说？是哥哥冤枉了你，是哥哥们不好，让你跟着我们过苦日子。为了哥哥们，雪儿受再多委屈也不怕。大哥，你方才说去找七星门掌门，莫非你知道他在何处？林贵妃说，皇上邀请七星门掌门赴金华宴，只要我们找到他，一定能让侯府起死回生。那我就再给你们一次机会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洛威献上海外新种番薯，经司农司验证，此物耐旱耐鼻，产量极高，实为济世良物，赏赐黄金万两，良田1000顷，特邀赴京华宴。番薯能顺利推行，全是王爷的功劳。王爷何便将功劳推到我身上？没有你的番薯，我就是用尽浑身解数，也救不了百姓于水火。公公说去京华宴，赴宴的都是些什么人？京城权贵悉数到场，皇上还会派最得宠的林贵妃主持宴会。掌门，皇上又来函了，邀七星门新任掌门赴京华宴。如今百姓疾苦，皇权岌岌可危，我确实不能再袖手旁观了。好，我一定准时赴约，届时我便公布七星门掌门的身份。七星门声名远扬，能当掌门之人必然是个男子。他算尽天机，气质出尘，我们定能在人海之中一眼认出他。那个人怎么有点眼熟？好像上一世在哪里见过。他仙风道骨，能来参加京华宴，必是七星门掌门。参见七星门掌门。你们怎么知道掌门要来这里？那看来我们猜对了，求掌门救救长宁侯府。早知如此，何必当初？你怎么在这儿？这是知道我们今天有天大的要紧事，故意来给我们添晦气吗？不要以为3番5次破坏我们的计划，我们就会怕你。就算你跪下求我们，我们都不会原谅你。我可不像你们，随便给人下跪。你，七星门掌门怀济天下，我们跪他理所应当。掌门，求您一定要救救我们。你们想让我做什么？求您举荐我当将军，还有我，求您向太傅举荐我，祝我高中状元。您是卖我番薯的那个游商，是又怎样？之前是我冲撞了您，求您再助我登上青云路。果然贪得无厌，你们凭什么觉得七星门掌门会帮你们？掌门面前岂容你放肆！我们兄弟3人天赋异禀，有青云之志，掌门定然知道我们是可造之才。我们之前的机缘皆被洛威破坏，还望您看在我们真心悔过的份上，再给我们一次机会。帮你们可以，不过我有一个条件，莫说1个，就是100个，我们也一定满足。除非你们能让洛小姐原谅你们。掌门，洛威几次算计我们，破坏我们的机缘，为何要将我们的生死绑在他身上？
解铃还须系铃人，只有他能决定你们的未来。这机缘要不要，随你们。堂堂七星门掌门，为何会听洛维的？七星门最善医卜星象，还善做符咒。之前洛威就有七星门的符咒，还会摆弄些歪门邪道。莫非七星魔遗符？大哥的意思是，掌门，你只让我把番薯卖给洛尘舟，难道还举荐他当将军，他当状元？以前是我对他们抱有幻想，如今休想再让我帮他们一丝一毫。一定是洛威不知道用了什么烟撒手段，给掌门灌了迷魂汤。大哥，难道真要去求他？那我们便让他看看长宁侯府的骨气。或许这是掌门考验我们，若掌门知道我们宁死不吃嗟来之食，定会高看我们。掌门，虽然我们落魄至此，但我们也绝不能跪求一个女人。士可杀不可辱，我们没有错，凭什么要求她原谅？掌门，您相信我们，只要你帮我们一次，我们绝对不会让您失望的。这还有点长宁侯的风骨。既如此，你们靠自己的努力也能有所成就，何必求我？这不对啊，掌门也应该被我们的风骨感动，帮助我们啊。这位就是用番薯救了全天下的活菩萨洛薇姑娘吧？你上次点评的诗文，我还有几处不明白，何时再跟我切磋切磋？洛姑娘，你推荐的洛木易当真是将相之才，屡立奇功。想不到我们求爷爷告奶奶都攀不上的京城权贵，竟都围着他转，真不公平！凭什么他害了雪儿，害了我们，却过上我们可望而不可及的生活？竟是因为攀上靖王府的高枝，以婚约要挟靖王为他铺路。林贵妃到。雪儿真能干，短短几日功夫就跟林贵妃关系这么好了。洛威有靖王府的靠山又如何？我们有林贵妃撑腰，她可翻不了天了。听说你会画符，能掐会算，帮靖王府挡了一灾，是太妃福大命大，王爷武功盖世，并非全是民女的功劳，还挺谦虚。贵妃娘娘，姐姐是侯府的真千金，自然是大家闺秀，聪明过人。什么真千金假千金？血缘要是那么重要，现在是侯府大小姐的就是她，而不是你了。我从小和娘跟3个哥哥相依为命，他们自然更疼我一点，姐姐应该也能理解。我已和长宁侯府再无关系，真千金的身份不重要。洛伟是我们靖王府的人，长宁侯府算个屁！有杀气。娘娘，今日是皇上感谢洛小姐的番薯特设此宴，私事就不必谈了吧。我可第一次见王爷和太妃如此偏袒一个外人，看来洛小姐是未来的靖王妃无疑了。洛薇只是洛薇，无需依附任何人。好，那便直入主题，昭雪赐酒。姐姐，贵妃赐给你这么好的酒，你可要珍惜。是毒酒，多谢娘娘美意，民女久绝，喝不了。你敢拒绝娘娘赐的酒？无妨，洛小姐既然不能喝，大可以送给太妃喝，也让所有人都看看你的孝心。好一招借刀杀人，借我之手杀了太妃，搞垮靖王府，追究起来便可将罪名推到第9的洛昭雪身上，而她则可全身而退。这个蠢货，还自以为受贵妃垂青。怎么，洛薇是不领本宫的情吗？多谢娘娘成全。娘娘，这杯酒您喝。还真是好酒，喝完感觉浑身都通透了。为什么没毒死他？你算对了一切，只可惜你没有算到七星门有化凶为吉之术。你以为的这样，经我之手，却能成为大补之药。多谢洛姑娘再次护我母妃周全。我第一次去王府时遇到的刺客，也是林贵妃的手笔。他的兄长在黄泉正兜中死在我刀下，这些年他一直怀恨在心。皇上不管，朝堂事多，社稷为重，私怨不值一提。你觉得他针对你们王府只是私仇？皇上最器重的人是我，我若死了，如同斩断皇上的左膀右臂，躲在暗处的人便可伺机图谋不轨。我帮王爷卜一卦。你还会这个？略通一二，王爷心中默念所求，连掷6次。
怎么，瞧不见本王的未来？王爷的命数，我看不透。本王向来不信命，就算真有命数，也该由自己掌握。命数天定，岂是人力可改？你信命吗？信，但不认。我与你一样，即便知道是绝境，也会去闯，而且一定能活着回来。你是百年难遇的天赦之命，不受天道反噬，世间万物你都能看透，唯独看不破与你相关之人的命血脉至亲，或是命运相连之人，他们要么是你的克星，要么是你的福星。这一世既然我们绑在一起，你的因果我管定了。蠢货，连洛为1/10都不及，长宁侯府留你舍弃他，瞎了眼吗？娘娘息怒，奴婢是蠢，可娘娘想对付靖王，就得先除掉洛威。你好大的胆子！娘娘，我烂命一条，杀了我遭您的手，但留着我就是娘娘最忠心的狗。看来你也不是一无是处。是舒公公。洛小姐好生歇息，明日咱家再来接您入宫。雪儿，怎么样？娘娘答应帮我们侯府了吗？明日接你进宫，要做什么？娘娘是怎么帮我们？功名还是利落？雪儿说话呀，你急死娘了。放心吧，明日之后，长宁侯府的好日子就来了。洛小姐，林贵妃身边的舒公公来了，说贵妃跟皇上请了旨，让您入宫。该来的还是来了，他还带了一队侍卫，恐怕来者不善，不如我去回了他们。我若抗旨，那群侍卫便可以当场将我拿下。他们敢！怎么，想把靖王府也搭进去？洛小姐，放心吧，他们不敢拿我怎么样。掌门，你不能去。林贵妃心狠手辣，你之前因为太妃得罪了她，绝不能贸然入宫。那师兄有更好的办法？你的心结已了，该跟我回七星门了。林贵妃再有本事，还敢与整个七星门为敌？师兄可知道我在金华宴上为什么没有公开自己的身份？你是想在暗处更好的帮霍爵？是，也不是。天下灾祸四起，百姓流离失所，我执掌七星门，便不能只顾自身清净，去苍生于不顾。平息灾祸，也是我分内之责。你可知这其中牵扯多少因果？稍有不慎，便是万劫不复。师父当年……师兄，你忘了师父为何最终将掌门之位传给我，而非你或其他师兄师姐？因为整个七星门唯有我是那个例外。你们窥探天机必遭反噬，轻则重伤，重则殒命。而我除了逆天改命这等禁术，寻常法术对我并无反噬。我既是七星门掌门，就必须带领七星门做该做的事。离火虚悬，坤土下沉，这一卦应在小人。洛威，这一次你死定了。洛昭雪，你自己织的网，自己钻。顺带
替霍爵拔了这根刺。又忘了我的话。洛小姐让奴婢来的，她说圣上有难，让您即刻进宫。洛小姐说，王爷虽不信命，但务必信他。臣女参见娘娘，愿娘娘凤体安康，福泽绵长。民女参见娘娘。来人，给侯府千金看座。本宫听说，你与靖王的婚事有些波折。不瞒娘娘，昭雪与王爷确有婚约在先，只是姐姐更懂拿捏人心，王爷的心已不在昭雪这儿了。岂有此理！被人如此欺辱，你也能忍？昭雪自幼受教，深知女子当真敬贤淑，乡下女子那种不懂礼数、不守规矩的事，昭雪做不来。好孩子，委屈你了。这桩事，本宫给你做主。不知娘娘叫民女来有何事？若只想跟侯府千金聊家常，民女告退了。乡下丫头毫无礼数。哼，高嬷嬷，带她下去学学规矩。洛姑娘，请随老农来。民女要学什么规矩？何必多问，随老农来便是。民女一不入宫，二不做大家闺秀，自由自在，无需规矩。好个不知天高地厚的丫头！本宫就直说了，本宫兄长英年早逝，夜夜托梦说要成家。本宫思来想去，决定为他配一门阴婚，而你就是最合适的人选。娘娘，法阵已布好，阴时阴刻，阴阳路开，随时可行礼。娘娘，你可知道你在做什么？本宫说，让你嫁给本宫的兄长，如此洛昭雪便能跟王爷履行婚约，两全其美。姐姐，你已经跟侯府断亲，就是一个普通百姓，能够嫁给贵妃的兄长，一跃成为皇亲国戚，这可是天大的福分。如此福分，配你最好。胡说什么？娘娘能看上你是你的造化。洛薇，别不识抬举，本宫就要你给我兄长陪葬，让你们在阴间做一对夫妻，由不得你。皇上早已废除冥婚，娘娘今日之举是在抗旨。况且灵薇为何而死，娘娘心知肚明。一个乱臣贼子的灵薇，娘娘也敢供在这金殿之上，就不怕引火烧身？你是个什么东西？以为皇上能给你撑腰？恐怕他都自身难保了。看来他已经行动了。敢让七星门掌门配阴婚，活到头了！七星门所有弟子听令，掌门显向璀璨宫，随时听候掌门吩咐。陛下，该用药了。说，你受何人指使？岂有此理！荒谬至极！他这是在找死！洛薇姐姐，我来救你！这普天下没有王法了吗？林贵妃要给洛薇配冥婚！今日你答应也得答应，不答应也得答应。动手！妖法！洛薇，你在做什么？娘娘，是妖法，他之前就用这妖法让我们跪避不起。你想干什么？民女虽是一介布衣，却也不会任人拿捏，奉劝娘娘三思。你敢威胁本宫？民女不敢，
只是提醒娘娘，有些事做过了头，只会引火烧身。娘娘，别被她唬住，她不过是个没人要的孤女，难道还能凌驾娘娘之上，凌驾皇上之上？对，本宫就亲自教教你规矩。娘娘，你没事吧？娘娘，你打我做什么？让你挑拨是非，让你胡说八道，让你作妖，让你作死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洛昭雪作茧自缚，你给贵妃出这馊主意，把我骗进宫的时候，可曾想过后果？又是你干的！娘娘，多行不义必自毙，该收手了。本宫是贵妃，身份何等尊贵，岂是你这等贱民能威胁的？今日无论如何，本宫也要让你死！都给我上！霍觉，你持刀入殿，是要造反不成？娘娘要杀臣未过门的妻子，难道还要臣谢恩？魏儿，有没有受伤？今日谁敢动他，我第一个让他陪葬。这个时辰，想必皇上已经薨了，天下就是我说了算，我还怕他们做甚？太妃，靖王，让洛威给本宫兄长配冥婚，可是圣上的圣旨，你们还要抗旨不成？假传圣旨可是死罪。你胡说什么？这明明就是皇上亲自下的圣旨。哦，那敢不敢跟皇上当面对质？虚张声势，一个死人，我怕什么？好啊，那我们就去御书房走一趟。皇上驾到！皇上，怎么，贵妃是觉得朕抢了你兄长的江山，想要谋权篡位？臣妾不敢，臣妾只是这几日总梦到兄长，所以找大师来超度一下。超度？用帮朕解救苍生的洛姑娘，给一个乱臣贼子配冥婚？洛姑娘，快快请起。谢陛下。为何朕突然觉得多年的沉寂瞬间一扫而去了？洛姑娘用番薯救了天下灾民，又让靖王救了朕的命，你是朕，是全天下的救命恩人。他就是那个进献番薯的能人。林贵妃意图弑君谋反，拖下去，押入天牢。皇上，臣妾冤枉，臣妾是被洛昭雪蒙蔽的，请皇上明察。他如何处置，但凭你们决断。他能想出为逆臣贼子配冥婚，想必对林威一往情深，不如成全他，与林威结为阴间夫妻。王爷饶命！洛姑娘以为如何？她那么想嫁给皇亲国戚，这条路正适合她。雪儿，你终于回来了。咱家恭喜洛姑娘，恭喜长宁侯府。3日后，咱家会上门迎亲。公公什么意思？怎么不是舒公公来送你？洛威被配冥婚，没连累你吧？雪儿，你不是去求贵妃让咱们东山再起吗？怎么成了给洛威配冥婚？洛威虽可恶，给乱臣贼子配阴婚，倒也不至于。是啊，雪儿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你们不是口口声声恨洛威入骨吗？让他去死，你们倒舍不得了。我们只是不想靠他登上青云路。放心吧，你们这辈子都别想靠我，因为配冥婚的人是洛昭雪。什么？你好歹毒！你居然害雪儿配冥婚！有气冲我们来！雪儿哪里得罪你了？洛威，雪儿那么善良，你为什么害她？明明是你们的好妹妹撺掇林贵妃强行给我配阴婚，结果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。雪儿，真是你的主意。对了，提醒你们一句，林贵妃试图谋反，择日处死。你们最好跟洛昭雪断了亲，否则3日后她成了林家的人，诛9族，你们一个都跑不掉。侯府想必没钱给她置办嫁妆了，
我替你们办了，不用谢。威尔，坏人太多，以后你就在王府待着，看哪个刁民还有机会害你。娘娘无妨，我这不是好好的吗？那是因为我们去的及时，万一晚到一会儿，真让那灵妖精把你给……那爱千刀的洛昭雪，让他尝尝阴婚的滋味，下辈子看他还敢不敢做妖。娘，你先回去吧，我跟洛姑娘有话要说。嫌我碍事了？好，好，好，我走。威尔，你们好好谈，彩礼大胆要。洛，你先说。皇上打算如何处置林贵妃？皇上正想问洛姑娘，当如何处置？为何问我？更确切地说，皇上想问的并非洛姑娘，而是七星门掌门。你们知道了？却是七星门的护身符，这真是洛姑娘给你的？正是。难怪朕一碰到洛姑娘，陈年旧疾便瞬间痊愈，能让人起死回生，能让那么多官员百姓为她请命。皇上，务必救下洛卫，严惩凌氏。洛卫是大才大德之人，绝不能让凌氏害了他。恐怕世间只有七星门掌门了。他现3蜀救万民，为兵部举荐人才，为巩固皇权以身入局，桩件件皆是旁人做不了的大事。上一任七星门掌门为朕的江山殚精竭虑，这些年朕四处寻找新一任掌门，没想到居然是如此年轻的女子。不过她为何隐瞒自己的身份？她隐藏身份入这棋局，怕是危机未除。不错，林贵妃敢弑君谋反，她背后的势力绝不简单。杀她一个，还会有第2个、第3个。皇上一统天下实属不易，百姓不能再因朝廷更迭无辜惨死，还请洛掌门出手相助。要铲除祸患，需将他们连根拔起。王爷，委屈你演出戏，可好？靖王突患大病，命不久矣，急需能人异士治病。若能治好，赏黄金1万两，良田千顷。王爷不是好好的吗？怎么突然病了？听说皇上之前有病，突然就好了，难道是转移到王爷身上了？那怪病折磨了皇上好多年，王爷恐怕凶多吉少了。是啊，这是真的还是假的？没想到天。鱼上钩了。你们先下去，都有赏。如何？靖王贴身侍卫满城张贴告示寻医，属下去王府打探，亲眼见好几个大夫被赶出来。靖王这次恐怕真的病入膏肓了。不会有诈？靖王虽聪明，但有个致命弱点，太正直。装病这种事儿，不是他能做出来的。天助我也！少了这块绊脚石，天下就是我的了。通知所有隐藏各部，今夜随我去救林贵妃，杀狗皇帝。是。不，我只是想参军立功，从来没想过造反。洛公子，你想清楚，你妹妹洛昭雪3日后就是凌家的人，凌家犯的可是谋反大罪，你们洛家全得陪葬。现在霍爵重病，皇上身边没有可用之人，我们定能成功。宣王和林贵妃一旦上位，你们长宁侯府可是肱骨之臣。长宁侯府要死还是要活，可都
都掌控在你手里。坎水在上，对泽在下。水入泽中，有进无出。这是你们此生最后一次机会。是生是死，你们自己选。宣王，宣王来救我了！有埋伏，撤！霍决，你居然装病！不装病，我怎么知道宣王一直在装魂呢？你，洛威，你是长宁侯府的那个真千金！我送王爷的这张网，可还满意？是你干的！找死！疼疼疼，疼死我了！你敢暗算我？洛威，你会功夫？一点小伎俩不足为奇。不过洛公子竟敢谋反，真让我刮目相看。我没有，我不是。这一步你还是踏出来了。宣王。还不束手就擒！霍决，你以为我会毫无准备就来？你们都来这里，晋王府只留太妃一个老太太，你也放心。你敢？我派刺客去杀她，又不是一次两次了。你猜这次，你会不会变成梅娘的孩子？也不知道菊儿和薇儿有没有危险。白芷，你留下，务必保护好太妃。他们不是要救怜贵妃吗？难道还会对太妃下手？只要晋王府还在，就永远是他们的眼中钉。想杀我菊儿，你也配！霍决，是我低估你了。全赖洛姑娘思虑周全。洛威，这可是你的大哥，马上让霍姬放我们走，否则我就杀了他。我与长宁侯府已一刀两断，他的死活与我何干？既然没用了，那就该死！兄弟们，拼了！乱臣贼子都已在此，通通拿下！放开我！七星门是七星门的人，放开我！来人！
火炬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你居然能请动七星门的人！弟子拜见掌门。你就是能趋吉避凶、逆天改命的七星门掌门？什么？魏儿，大哥，你一定能成为大将军。骆景策，七星门掌门举荐你为参将，莫要让他失望。他怎么能寻来七星门的符咒？定是随手买的便宜货吧。算尽天机，却算不透人心。待我回归之日，我定让侯府上下气运尽失，永无翻身之日。七星幻灵，乾坤逆转。魏儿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前世长宁侯府的青云路都是你铺的，你为什么不早说你是七星门掌门？我本来要告诉你们的，可你们没有给我机会。大哥真的不知道，大哥以为你害死了雪儿，大哥是被仇恨蒙了眼。直到现在，你还觉得前世雪儿真的死了吗？什么意思？给你一个机会，让你亲眼看看你的好妹妹是怎么死的。这是雪儿的房间。雪儿，小姐，这是你要的毒药，吃了绝对神仙也救不了。住手！他看不见我，也听不到我。很好，我终于有机会离开这破宅子。从洛威回来认祖归宗那天起，我就想假死脱身，把罪责怪在洛威身上，让他们一家人反目成仇，一辈子都因为我愧疚。没想到居然被洛威戳穿了。假死？所以上一世我们真的恨错了人。小姐，侯府待你不薄，为什么非要离开？要不是为了侯府的荣华富贵，我怎么可能给他们当妹妹当女儿？陪他们演戏这么多年，我也累了。除了被七叔公那个老不死的拿走那些，我还有这么多，够我后半辈子衣食无忧了。而且我再不走就要配冥婚陪葬了，我才不等死呢！畜生！畜生！小姐，那你为什么还要留遗书？洛威除了血缘哪里比我强？凭什么用真千金的名头压我一头？我就要让那三个蠢货哥哥杀了他！这就是我们疼爱的妹妹，把我们当棋子，让我们自相残杀。洛昭雪，你这个白眼狼！谁？娘，你怎么来了？雪儿，为什么我们对你那么好，你为什么恩将仇报？这么说，你都听到了？洛昭雪，你疯了！你放开娘！老二、老三、老二、老三！七星幻灵，乾坤逆转。七星令已为你逆天改命一次，无能为力了。这是他的命，莫要再介入他人的因果。希望来世莫再认贼作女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你不是一直想见我爹吗？我这就送你去见他。他冤死这么多年，终于有伴儿了。
你说什么？既然都要死了，我就让你死个明白。你真以为爹是病死的？怪就怪他居然天天想把真千金接回来。什么真千金假千金，这侯府的一切都是我的，谁也不能抢。所以我就在他的药里加了点东西，你们都没发现吧？小姐，这怎么办？记住，我们现在是一条船上的蚂蚱。今夜你亲眼看见是洛威杀了我们娘俩。洛氏死了，洛昭雪也死了。长宁侯府放出消息说你是凶手，你放心，这件事我一定查清楚，还你公道。我知道凶手是谁，洛氏的生死与我无关，但害死我爹这笔账，我岂能饶他？娘，雪儿，你们怎么舍得丢下我？明明说好等天再冷些，就去京郊别庄泡温泉的，你怎么就走了呢？大哥呢？找到了吗？我就在这里啊！已经派人出去找了好多天，还是不见大公子的下落。为什么我们重活一世，非但救不了雪儿，连娘都搭进去了？洛威，都怪洛威，不是威尔，是洛昭雪，是他杀了娘，他是假死，你们掀开棺材就知道了。一群蠢货，还不赶紧去杀了洛威替我报仇！二公子、三公子，小姐死前千叮咛万嘱咐，让你们一定不要去给他和娘报仇。你们不是洛威的对手。杀人偿命，他罪该万死。二哥，杀千金之仇不可不报。今日不杀洛威，我洛沉舟誓不为人！你们站住！老二、老三，你们听到我说话了？洛威，杀人凶手，你还敢送上门？我杀了你！王爷，洛王杀了我娘和我妹妹，你身为王爷不应该偏袒，他必须偿命。说洛威杀人，证据呢？有，这封遗书就是证据。分明是假千金夺走了真千金的一切，他却倒打一耙，字字不恨我，又字字让你们恨我。如此别有用心的遗书，你们也信？雪儿才是我们的妹妹，雪儿从来不会骗人。我们这是怎么了？明明她才是亲妹妹，我们宁愿信外人，也不信她。王爷，即便雪儿之死赖不到洛伟身上，但小翠亲眼看见洛伟杀了我娘，人证在此，她如何抵赖？你何时在何地看到洛姑娘杀人？我就是昨夜亥时，在长宁侯府。洛姑娘昨日亥时在靖王府，怎么可能出现在长宁侯府？那可能是我记错了。那就换个地方，让你好好长长记性。别抓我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洛威，不要以为王爷给你撑腰你就无法无天了。你敢杀自己的亲生母亲，就不怕天打雷劈吗？今日来就是让你们看看，该天打雷劈的是谁。公公，哪一个是洛昭雪的棺材？那个公公，我妹妹死得不明不白，你可一定要上报皇上，替她做主。带走。你们要做什么？洛昭雪今日与已故凌微配冥婚，虽已身死，也要入凌家祖坟。正好凌贵妃今日问斩，两人黄泉路上也好做个伴儿。我都死了还不放过我？不行，
我妹妹生是洛家的人，死是洛家的鬼。想带走雪儿，除非从我尸体上踏过去。雪儿！哎呀！诈尸了！雪儿，你没死啊？看到了吗？我们都被他骗了，被骗了2辈子。我没死，苍天有眼，我活过来了。洛昭雪，到这个时候了，还要演吗？姐姐在说什么？我怎么听不懂？我知道了，定是老天垂怜我，觉得我死得冤，才让我重活一世。既然活了，那正好，快去林家配阴婚吧，赶个及时。别碰我！二哥3个救雪儿，雪儿不想死，雪儿还想陪着你们，还要看你们当将军、当首辅、当状元，雪儿舍不得你们。雪儿，之前上吊自杀，这次又喝毒药，还写遗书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们那么相信你，你为什么骗我们？二哥、3哥，雪儿没有骗你们，她杀了娘，你们应该找她算账。洛大公子，你说，到底是谁杀了夫人？大哥，这里哪有大哥？大哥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这个杀人凶手！大哥，你在说什么？大哥，娘不是洛威杀的吗？娘对雪儿那么好，雪儿怎么可能杀娘？搞错了吧？我亲眼所见。从洛威回来认祖归宗那天起，我就想假死脱身，把罪责怪在洛威身上，让他们一家人反目成仇，一辈子都因为我愧疚。没想到居然被洛威戳穿了。小姐，侯府待你不薄，为什么非要离开？要不是为了侯府的荣华富贵，我怎么可能给他们当妹妹当女儿？陪他们演戏这么多年，我也累了。小姐，那你为什么还要留遗书？我就要让那3个蠢货哥哥杀了他。你不是一直想见我爹吗？你真以为爹是病死的？所以我就在他的药里加了点东西。娘，怎么会这样？因为我们的好妹妹从来没把我们当家人，我们只是她获取荣华富贵的棋子。我不是这样的。洛小姐还想用之前那套逃出侯府，怕是不行了。洛昭雪，你坏事做尽，该还了。雪儿，皇上已让你配冥婚，这或许就是你最好的归宿了。吉时已到，公公，麻烦送洛昭雪上路。3哥，你最疼我了，你要救救雪儿。雪儿，你杀了爹娘，我如何救得了你？你们都被他骗了，他最擅长歪门邪道，他不是大哥，他是洛威用符咒变出来的。洛昭雪，事到如今，你还要狡辩？大哥，真的是你吗？那符咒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是啊，大哥，洛伟就是会邪术，定是他想陷害雪儿。爹和娘都被这个恶毒的女人害死了，你们却还护着她，她给你们灌了什么迷魂汤？你们想知道威儿为什么有符咒，为什么会法术吗？因为他就是七星门掌门。不然你们以为七星门掌门凭什么无缘无故帮你？一直帮我们的人，居然是被我们赶出门的亲妹妹。我们把七星门掌门断了亲，难怪侯府会没落至此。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
爹，女儿这就为你报仇。掌门，犯杀戒是要折损修为的，您莫要为了这种小人脏了自己的手。我来。魏儿，杀父之仇，不共戴天。即使魂飞魄散，我也要替爹报仇。别杀我！大哥、二哥、三哥，救我！这一刀是我报杀父杀母之仇。第一刀是我耗尽修为，助他成为大将军的大哥。这一刀，你享受侯府的疼爱，却恩将仇报，罪该万死。第二刀是我为他铺平青云路，成为当朝首辅的二哥。你抢走了魏儿的一切，这是你欠他的。第三刀是我剜心化骨，帮他高中状元，被招为驸马的三哥。魏儿，我们错怪你了，对不起。魏儿，二哥没猪油忙了心，都没给你机会解释，是二哥对不住你。魏儿，原谅哥哥们吧，哥哥们知错了。如果道歉有用的话，还要什么王法？骆景策参与谋反，手刃人命，削爵夺职，贬为庶民。骆沉舟、骆一涵一并押入大牢，听候发落。长宁侯府摘牌去贬，从今以后再无长宁侯府。还记得前世我们是怎么对魏儿的吗？他处处讨好，我们处处冷落，我们亲手杀了他，我们简直不是人！若有来世，我一定护好他。婉儿，我也向皇上求情，赦免你们的死罪。婉儿，你原谅我们了。死，太便宜你们了。我用七星令咒你们不老不死，永生永世活在愧疚中，生不如死。那人好像一条狗啊！臭要饭的，赏你了。公主，生而为人，别像畜生一样活着。非走不可。流金谷战事又起，白鹰国烧杀抢掠，身为七星门掌门，义不容辞。还会回来吗？江湖再见。儿媳妇都跑了，还不快追！母亲，我走了。洛姑娘，救民止战，我也义不容辞。